想勾引有夫之妇，有夫之妇。湖南一名女子在张家界航空工业职业技术学院南门公开举报学院女性李某与其丈夫存不正当关系。视频画面中，女子手持横幅大喊为夫纳妾。22日，张家界航空工业职业学院回应称，已知晓此事，李某系学生，目前正在处理此事。